10月8号星期四，欢迎收看火力加油站。大家好，我是陈丽婷，我是陈立信。哎，我们今天要谈的这个主题呢，跟我们平常会吃到的食物有关系。但是有一些人觉得说，这个食物吃了可能会导致你皮肤越来越黑。哎，是不是坊间所说那种什么感光食物啊？哎，感光食物，它对光线的那个感应特别的强，所以这就会容易吸收那个紫外线吗？到底有没有根据呢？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大主题。当皮肤暴露在阳光下时，太阳中的紫外线 B 射线就会在皮肤细胞中产生胆固醇，而身体就会从中产生维生素 D。 维生素 D 则是促进体内钙吸收的一种激素，因此适当的晒太阳是十分重要的。虽说如此，为了避免变成黑美人，很多人都会采取许多的预防措施。有一类说法是说不能吃感光食物，例如柠檬、木瓜、芹菜等，因为大量摄入这些食物就会降低皮肤的抗晒能力，加速皮肤变黑。究竟这个说法是否正确呢？其实除了日常护理外，透过正确的饮食就能帮助防晒。究竟哪些天然食物或保健品可以用来帮助防御紫外线呢？今天就一起来了解吧。我们看到说，就不知道这个说法到底是有根据还是没有根据的。是，我们请教一下专家好了。我们欢迎自然疗法界营养师 Amanda 老师。Hello， Amanda 老师。Hello， 两位主持人，大家好。老师想问一下，所以感光食物会越吃越黑这个说法是正确的吗？首先这个是一个迷思。好，我先讲这个是一个迷思先，然后我们再解释为什么它是一个迷思。因为我记得之前有一些就是有一些朋友在网上分享了美白的这个怎么说，就怎么样去美白。那么有一些明星也说哦，他们因为要美白就很多食物不敢吃，比如说芹菜啦，他说是感光食物，吃了之后呢，如果照射太阳就会皮肤会变黑哈，然后过后就开始很多人就一个传一个。其实这个在专家的角度来看呢，它是一个迷思来的哈。那在1991年呢，其实有一个研究报告啦，他就让一些人服用的高达300克的感光食物， wow. 就是像芹菜，对，然后过后呢，就让这组人去照射太阳。结果呢，这些人的皮肤有没有变黑呢？答案是没有的。吃那么多也不会变黑，那到底是什么原因让我像我很容易黑？可是我身边的朋友他怎么晒他都不容易黑，为什么呀？其实皮肤会变黑哈，首先我们每个人的皮肤都有自己的那个肤色，然后这个肤色是基因，就是你本来是比较容易带黑的朋友，那么你可能白也不会变得好像白雪公主这样白，明白意思吧？那你有些人可能这个是跟我们的基因有关系的了，比如说黑人的皮肤它是不会像白人一样白，相对的白人也不会像黑人一样的黑，不管他们多么努力，所以这个跟我们的基因有关系的。那会不会还有其他的这些条件呢、或原因造成一个人晒黑比较容易变黑呢？那当然，因为我们说，比方讲我们正常的肤色，那我们在如果我们接触到像紫外线，就是太阳的情况之下，那么当然我们就会变黑，因为我们知道说 UV light 它就会刺激我们的黑色素细胞的分泌，就会变黑啊，是正常的。那有其他一些好像内分泌失调啊，那比方讲我正在怀孕，或者是说我的就是有那个荷尔蒙失调，那可能我会身体会某一个部位局部性的长斑，会改变我的肤色，也是会的。还有就是说好像皮肤发炎啊，就是因为你的皮肤长期在有压力的情况之下，所以我看到有些朋友湿疹，有没有湿疹的话，他某一些部位呢好像手会对会变黑的，因为一直发炎又好就会有 scar 出。然后有些药物也是会的，比如说涂那些好像 steroid 这样的一些药物，然后它也会让你的肤色长期性的一个破坏呢就改变，那包括慢性疾病啊等等。哪些慢性疾病比较会容易导致我们变黑呢？ Amanda 老师，慢性疾病其实也是要看哪一种慢性疾病啊哈，那也包括说可能缺乏某一些营养啊，这样子的话呢，可能那个皮肤会
抵抗外来的光线的能力就会下降，那会比较容易变黑这样子。所以当然这个是比较属于内在的一个条件，让你的皮肤变黑。那外在的主要就是一些有害光线，让我们更容易变黑。哎，我知道很多人都希望自己可以变白，但其实变黑哦，据说也是一种皮肤自我保护的机制，而且它是有好处的。明德老师，到底变黑会有什么样的好处呢？对，我觉得这个很有趣，因为我觉得人的审美观是很有趣的，就是现在的人都觉得白就是美，对，可是白未必是健康，你明白我意思吗？是，这个两者有差别啊。所以有些时候我们比如像我在外面晒太阳，我会产生那些黑色素细胞，然后让我们会变得黑哦。那变黑的原因是因为它要帮我阻挡这些紫外线，让减少我们皮肤的伤害。就比方说，它会减少我们皮肤癌的那个产生。难怪白人患癌率比较高，对吗？皮肤癌是的，当然你又照射过量的时候，当然它就开始变，这样你的还是你黑完还是会产生这个皮肤癌的风险就会提高，也是一样的哦。所以黑有些时候偶尔晒黑不是一件坏事，它是你的身体在做工，在保护机制的这发生作用了哈。那老师刚才讲到那个皮肤发炎呐、啊，像有时候我们划伤的时候，那个伤口的部位就是比较黑，那个也是保护机制吗？因为它是经过一个发炎的反应，所以经过那个发炎的话呢，所以那个地方它要去修补，所以它也会产生比较多的黑色素，所以是修复的一个部分呐、啊，是修复的一个部分。当然，我们皮肤会变黑的，其他原因也包括说，如果你的皮肤代谢差的话，OK， 这种黑又不是你晒到的黑，这种黑就是可能叫做皮肤暗淡的那种讲法，对不对？那你的脸的有那种洗不干净的化妆粉啊，然后长期累积下来啦、啊，然后造成皮肤代谢不好了、啊，或者你的角质那个角质你太容易 exfoliate， 这些会让皮肤暗淡下来，变得没有光彩啊，那也是黑的一种啦、啊，可以这样讲。那老师，我们听说有一些人的皮肤啊，他有一些过敏性的原因，所以导致他对于特定的食物，他比较有这种什么感光啊，还有变黑的一个问题，这是真的吗？哎，真的，因为我其实之前有个朋友有这样的问题，他跟我讲，他对马来西亚的太阳过敏，然后医生就讲你搬去国外住吧，明白意思吗？所以他们好可怜哦，他就是说。它就是它有一个叫做植物性感光皮肤炎，OK， 所以当然它后来我们发现到，其实这一类的朋友，它其实是在某种条件之下呢，它晒到太阳，它就会产生过敏反应。那么是什么条件呢？如果它吃到这些所谓的感光食物，就是说好像那些芹菜啦，一些蔬菜水果，像芹菜啦、柠檬啊、橙啊，它接触到这些食物，然后。或者是大量的摄取，然后再加上紫外线的条件之下，他的皮肤就会发炎。有看到说皮肤接触也会导致发炎，是什么样的接触法会导致发炎呢？你们后面有听说一些朋友哦，好像他用了一些柠檬精油，或者他妈妈他去买那个柠檬啊，柠檬是最 common 的，有些人他就直接拿柠檬来涂在皮肤上面，或者橙来涂皮肤，刚好柠檬里面的那个柠檬烯它就是一个感光植物的成分哦。这朋友又在外面晒到太阳的时候，他突然间发现他皮肤就红了、痒了，过敏反应产生了，所以这个就是属于植物性的这个阳光这个过敏条件。它会起水泡，刚才那个觉得好痛啊！对，它症状会是除了刚刚我们看到的照片有水泡啊等等，它还会有什么其他症状呢？一般会从红，然后你会痒，然后甚至痒到有点痛，然后你再抓它，可能就会有水泡，就比较严重的啦。然后你发现到那个地方也会会变色这样子。所以要注意了哈，如果有时候我们发现了自己皮肤有这种问题啊，是很可能跟你吃了特定食物有过敏，然后再晒太阳，是，所以呢就很那这些食物呢，也包括像我刚才讲的柠檬啊、橙啊、柳丁啊、柚子啦、芹菜，因为我们发现到吃大量的芹菜，这些朋友啊，吃大量的芹菜去晒太阳。它就会可能会产生过敏的反应哦，它不是晒不晒黑的问题了，而是一个身体的过敏反应。是，那我们现在先休息一下，来看一下这个排氧量很高的食物到底有哪些食物，待会儿回来呢再跟梅德老师分享更多。
防晒霜使用注意事项。使用的顺序，防晒霜是女性出门前的必备品，而每个护肤品都有属于它本身的使用顺序，通常是洁面、爽肤水、乳液、隔离霜，最后是防晒霜。如果先涂抹防晒霜的话，其浓度容易被护肤品稀释，让防晒霜达不到其效果。使用时机，一般的护肤用品需要一定的时间才能被肌肤吸收，而防晒霜亦是如此，所以应该在出门前10至20分钟涂抹。然而，防晒霜并不是一涂上就能发挥其效用，而是要达到一定的分量，通常其涂抹量为每平方厘米2毫克，才能达到应有的防晒效果。防晒系数，防晒霜的防晒系数越高不一定越好，因为防晒系数过高会对毛孔造成堵塞，排汗不及时导致肌肤的负担过重。一般的环境下，普通类型皮肤的人的防晒霜最好选择 SPF8-12， 皮肤白皙者用 SPF30， 对光过敏的人需要选择 SPF 值在12-20之间最为恰当。上班族只是在上下班的路上接触阳光，因此防晒系数在15以下即可。进行户外活动的旅游者推荐使用 SPF20 左右的防晒霜，而在高原烈日下活动或去海滩游泳，建议选用 SPF30 的防晒霜。收看活力加油站。那刚刚我们看到了防晒霜使用的注意事项，我们现在呢依然在线上有我们的老师来继续跟我们分享说，哎，其实吃的东西也可以帮助防晒。哎，对呀，阿曼达老师，我有一些朋友他会疯狂吃一些莓果类的食物，他讲因为里头抗氧化那个化素很高，所以呢吃多了可以美白，是真的吗？有一些食物哈，它确实是特别针对，尤其是紫外线。那么当然它有很多抗氧化的东西，所以它是可以真的是可以帮助我们的皮肤保持的比较怎么说比较容易美白，或者说回到我们原本的肤色了，应该是这样讲哈。所以好像所以你刚才讲的对，好像莓果类东西像蓝莓、黑椒种子，因为它的那个花青素很高，所以它当然我们也知道说颜色深面的蔬果它们都有很高的这个抗氧化，但是最重要就是花青素，于是特别这个紫色的东西它可以阻挡和过滤那个紫外线。原来是这样。那我们也看到说它除了有这个花青，它的花青素除了可以抗紫外线之外，它是不是也可以保护我们的皮肤呢？对，当我们可以有效的去阻挡这个紫外线的时候，自然而然它就会减少我们这个皮肤就是阳光对皮肤的伤害了，应该是这么说。当然它也是清除很多自由基啦，就是反正会破坏我们细胞的东西它都可以把它综合掉。那老师除了花青素之外，食物当中还有哪一些元素啊是可以帮助我们做到比如说对抗紫外线啊、美白等等作用？OK， 除了紫色的东西呢，那就是红色的东西，所以都是就是像番茄啊、西瓜这些，对，很高的，因为它们有很高的这个茄红素，还有这个维生素 A 哈，那么我们知道说，其实当然我们茄红素呢跟维生素 A， 尤其是维生素 A， 其实在皮肤的保养，你可以发现到维生素 A 是无处不在的，不管是外敷还是内敷，那么最重要是它，你看它能够吸收对 UVA 跟 UVB 皮肤的伤害，然后可以促进我们皮肤的修复。那么什么是 UVA 跟 UVB 呢？就我们知道 UV light 是紫外线，对不对？对。那么 UVA 是可以是让我们皮肤变得更快的长皱纹老化，然后 UVB 呢，它是紫外线的第二种，就是让我们有就是提高我们皮肤癌的风险。所以它挡要两个一起挡哈，如果只挡了 UVA 也没有效。broad spectrum 就是它可以比较完善的去保护这样子。我们的老师看了。我有个问题想要问的是，因为我们知道说可能有那个富含茄红素的番茄，我们吃的它可以保护我们的皮肤，但是如果用来敷面膜的话，是一样有功效的吗？OK， 这因为茄红素它本身也是有一些酸性的物质哈，其实凡是带酸的东西哈，我都不建议你们把它放在皮肤上面。对，它可能会有效果，因为对它可能有些果酸啊，这样东西它可能会。搞不好你在就是这些感光性的成分啊，所以你在晒到太阳一不小心
反而会伤害你的皮肤，是发变黑了。像很多人说喝柠檬可以变白嘛，但也不建议敷在直接敷在皮肤上了。嗯，真的。但是你要看这些东西，所以我常常讲番茄是很有趣哦。你看越晒的太阳底下越猛烈，那个番茄就越红，因为它产生很多前蒙素保护它自己。哦哦，但是对于吃到肚子里头那个作用又有不同的化学机制了。可是梅丹老师，我们发现呢，其实一个人皮肤长得很好看哈，不管他是白还是比较深色的肤色，他都还有一个条件，就是有那个光泽感。所以其实要滋润，对那个滋润方面也可以让我们感觉更清亮、更白，对吧？对，所以除了一些我们讲抗氧化的成分，其实针对皮肤说美白还是滋润呢，我觉得一定要不可以忽略就是 Omega 3这些好的脂肪的东西。对，因为不管你有多白，但是如果你的皮肤是干，可是一干很多问题就会发生了，对不对？皱纹啊，痘痘，对，皱纹啊，痘啦，然后容易发炎啊，然后相对的也更加容易去晒伤。所以 Omega 3在一些坚果类啦，或者是种子类啊，像核桃、杏仁、奇亚籽、亚麻仁籽，其实这些呢，其实对我们可以抗我们的皮肤的发炎，然后可以滋润皮肤，保护我们的细胞。所以我觉得是比较，就是要跟其他抗氧化东西一起摄取。好，那我们就是除了吃蔬果之外呢，当然还要记得就是对，还要有一些坚果类了。那还有就是，也有听说过人家说为了美白啊，或者是为了防晒，喝茶，绿茶，对，绿茶可以防老。梅丹老师这个说法又怎么看？日本人是因为这样而变很白是吗？比较抗老。就是当然，日本人本身皮肤就是比较白的，你会发现很多。当然，我们看到说日本人皮肤确实很好，这个跟他们喝的那个绿茶有很大的关系。哦，是因为抗氧高嘛？抗氧也是一样，是抗氧化剂。它里头有什么呀？因为绿茶有很多我们所谓的茶多酚，然后还有那个儿茶素。那么它比同样的，它也可以阻挡那个有害的紫外线。那当然，它也可以更快的去修复我们的细胞。所以，如果我们一晒伤哈，比如说细胞一受伤，它可能很快速的就把它那个受伤的细胞就代谢掉，然后就换新的细胞，所以它就更有效的去保护我们。那白茶是什么呀，梅丹老师？白茶是这几年其实很红的，其实它就是叫做 white tea。然后他们发现到白茶跟绿茶，他们两个都有很高的这个茶多酚，还有儿茶素，所以我看它是属于很好的防晒的食物啦。不过你们要留意，就是茶的那方面呢，是清茶才有这样的这个功能。那么老茶可能就没有这样高的儿茶素。比如普洱茶那种可以收算是老茶上几十年的那老茶。对，那老茶可能是类黄酮比较多，它对我们可能三高啊，就是脂肪啊那方面会比较好。那你要美容的话呢，可能就要比较年轻的茶。它也老了。是，哎，刚好梅丹老师，我们有个观众哦，他就发问了这一道问题哦，哎，桑果跟莓果是不是都对保护皮肤有一样的这个功效呢？对，其实桑果它本身所以凡是你看红色、紫色这些东西，其实它就有很高的抗氧化，它对皮肤在某个程度，它就会提供一些抗氧化的一些数据。那么尤其是桑果，其实很多美容产品的成分都是从桑果萃取出来的。那老师，我们有一个疑问哦，如果我们吃跟新鲜的这些水果比较起来，如果是果干啊、干果类之类啊，它还有同样的功效吗？当然，新鲜的话呢，这因为很多时候所谓的这些抗氧化的物质哦，它们都不喜欢太阳的。晒到或者放在架子上太久，它的抗氧化物质就会慢慢的功能就会衰退。所以功效变小。所以当然新鲜的永远是最好的，然后晒干了可能它就会慢慢减弱了你的抗氧化。所以还是新鲜的比较好。对，刚刚我们谈都是水果类嘛，蔬菜类有这样的功效吗？蔬菜类呢，主要我是蛮推荐这个十字花科类的，就像 broccoli， cauliflower 也是，就是那个包菜花哈。那主要其实因为薄荷绿跟包菜花它们是有那个硫化物，那么它的机制是怎么样来的呢？除了它有很高的叶绿素，它那个硫化物是可以养我们的肝，
哦，老师，那个硫化物啊，是让蔬菜有一点苦苦味道的那个东西吗？啊，不是，不是。它怎么说？好像洋葱、大蒜也是这个硫化物，可是它们也是不苦。它可能就是不能够从口感去感受到这个成分吧，应该是这么说。但是这个硫化物它可以协助我们肝脏的排毒，然后提高肝脏的功能。所以如果你是那一种担心荷尔蒙失调所以产生发炎的人，可能你吃这类的硫化物比较高的食物，就会相对的间接性的调理你的身体的荷尔蒙跟肝功能的健康。像我们戴老师，我想问呢，像我们看到这些十字花科类的蔬菜呢，它们都是比较烹饪，要经过烹饪之后烹调之后才可以吃。那有煮跟没有煮，会不会影响它的这个防晒的机制呢？其实哈，我觉得大家不要太过执着于每一样东西一定要生吃才有营养。好像番茄其实要煮过，它茄红素才会比较容易吸收，更加的有功能性。同样的十字花科，我是建议说你们要稍微穿烫或者是蒸个3到5分钟才吃，其实反而它的这个作用会更加好，然后也比较容易被吸收它的养分。好，那我们这里先休息一下，稍后来请阿曼达老师来跟我们讲解一下，就除了内用之外，外敷有一些产品呢，它的特定的元素呢也是可以帮助我们做到防晒的功效的哦。稍见。好，我们线上继续有阿曼达老师来跟我们讲解防晒的种种措施啊。刚才讲过了这个内用的嘛，食物，现在讲一讲外敷的好了。那请教阿曼达老师，这些外敷的产品当中啊，其实它是有什么这个成分来帮助它达到这防晒的功效呢？其实就是关于这个防晒哦，坦白说你要找到全天然的还真的是非常的有挑战性，因为市面上可能有流传一些用coconut oil 啦，可是其实那些都没有达到很好的一个防晒的一个标准。所以我们一般比较天然的成分呢，我们讲通常都是会有 zinc oxide 或者是钛电解 oxide。它是从食物萃取出来放到防晒的产品当中吗？不是，这个是矿物质，这个是 mineral 来的。是算是比较接近我们人体可以代谢的一个成分的了。所以说有这些成分的话，就可以比较有效的去阻隔UVA 还有 UVB 了。对，所以这两种都是可以比较有效，当然你要看它的成分。所以我们一般要选用好像 SPF 30以上的，其实才是真正是像马来西亚这样天气啊，你要30以上才有真的是那个防效 UVA 跟 UVB。然后呢，它而且还要写明是broad spectrum sun cream。而且它每隔1-2个小时它补一次防晒才会有效，对吧？真的，而且不是说室外哦，你就是室内啊、灯啊这些其实都会哦。如果你只是怕黑的话啦，而且是要30分钟以前你就要涂上去，你才会有那个效果的效果啦。是的，它要30分钟的时间去等待，然后才能真正发挥功效。所以我们每天早上先擦了一层再出门，那个都是白用的，就前面2个小时就够了。前面30分钟你就没有 protection 了。30分钟之后，然后2个小时之后又要再又没有了。对，那除了出门还好了，如果你去沙滩玩的，你不是说要去沙滩的时候在沙滩涂？开车的时候再涂。那个有点这样你就是要先晒30分钟吧。好，除了刚刚提到的那2个矿物的元素之外，还有哪一些矿物或者是一些维生素啊，是可以帮助到防晒的呢？如果 supplement 来讲啊，好像 vitamin C 还是最 popular 的，确实它也是又简单，然后又便宜，就是 affordable， 然后它真的是有它的效果，它就可以促进那个胶原蛋白的合成，这样子。然后也可以帮我们抵抗那个紫外线。是，可是老师，因为市面上产品零零种种讲有 vitamin C 的哈，那我们到底要摄取多少的量啊，它才足以产生防晒的功效或美白的功效呢？其实 vitamin C 是真的很个人的啦哈，我们政府是说60毫克，但是60毫克是让你不会有生命危险的量，但是它不是最佳状态的一个量。对，所以如果你真的是要那些有那个皮肤效果的，我觉得一天至少要1到2克吧。
OK， 好，那再来还有一个很常听到对怪怪的词叫谷胱甘肽啊，在很难发音啊，是在很多的一些保健食品里头最近都找得到。对，那个你可以看到 Guten Diet 就是谷胱甘肽哦，谷胱甘肽其实它是一个很有名的美容成分，应该是说它也可以吃，它也可以敷哈。那么它其实是我们讲amino acid， 它是由三种氨基酸组合成的一个很特别的成分。其实我们人体是可以产生谷胱甘肽的，但是为什么不够呢？它因为我们用很多啊，就是我们因为它是一个，它是所谓的我们肝脏的解毒之母，所以它所有的毒素它是在肝脏里面解毒。那谷胱甘肽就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 key ingredient， 所以它也可以抗衰老。然后最近的研究是说，哎，原来它对美白很有效，然后它也可以抵抗那个紫外线的那个，对。那我们的美白针的主要一个原料其实就是谷胱甘肽。哦，原来如此。是，还有老师，其实我身边朋友啊，如果他很注重美白，他除了吃 vitamin C 之外，他还会狂补 vitamin A。哎，我有听说长痘痘的朋友也要吃 vitamin A。对，那 vitamin A 刚才我们前面已经讲了嘛，有一些食物有嘛，那额外的补充是怎么个补法呢？那如果你本身是那种长痘的皮肤嘛，然后容易发炎的哈，那 vitamin A 其实就是很重要，因为你要想到说，我们想到皮肤也是要有它一定的这个免疫力，才能够抵抗外来的这些威胁，包括红肿啊，包括太阳啊。维他命 E 就是可以提高我们皮肤的免疫力。所以 vitamin A 老师也是要吃，大概那个剂量要多少才可以达到保护皮肤的效果呢？那个也是要看个人的，他的 unit 是用 IU 来那个计算的哦。当然，有一组朋友我们是比较不鼓励的，就是说如果你是孕妇或者准备要怀孕的，那么 vitamin A 可能就不太适合你啊。所以那个剂量呢，我觉得如果你是那种有针对性要治疗的，那可能你要去找医生 prescribe 给你，可能很高的一个剂量，短期达到那个效果。那一般的维持呢，我们是说可能一个一万的 IU 啊，或者是五千的 IU， 可能是已经是足够的了。那老师有一些家长哈，妈妈，我听说在二三十年前啊，他们家的冰箱里头啊，常常都会固定放维生素 E， 就是说这吃了对皮肤特别的漂亮，是这样吗？其实除了 A 呢就是 E 咯，所以那 A、C、E 三个都是很有名的，就是保护的保护哈。所以 E 的话呢，它其实是可以阻抗 UVA 跟 UVB。对，然后 E 本身是一种油脂的维生素来的，所以一讲到油脂，它当然是会比较能够滋润我们的皮肤。再来还有最近流行，好像是这十几二十年来葡萄籽精华，他们说它维生素 C 的含量很高，就抗氧化的含量超越维生素就超越柑橘类 C,、对，是这样吗？其实严格来说，葡萄是葡萄籽的它的种子的这个精华，那它里面有个成分叫做白藜芦醇，就是那个 reversal， 所以你看的名字叫 reversal， 它就是可以 reverse 你的 damage of 你的细胞这样的意思。所以它，然后这个白藜芦醇它比较特别，它是比较特别针对 UVB 的一个防护，所以我们知道说，比方说对我们抵抗那个皮肤癌，就喜欢晒太阳的人，可能你可以考虑吃这个白藜芦醇，来降低你们皮肤癌的风险。当然 in general 它是 OPC， 它是对我们的抗老化是很好，很多 research 的一个成分。所以它不只是可以帮助保护皮肤，还可以抗老化，也看来就是可以延缓皮肤衰老了。好，那除了我们刚刚说了，在这个外服用的美白成分呢，有哪一些是通过植物来萃取的呢？就是 OK， 所以如果内服的话呢，我可能比较建议说，因为太多 supplement， 你们就买一个有 A C E， 然后再加葡萄籽的，就很 perfect 了。A C E 还蛮好记的 ，ACE。对 ，A C E 哈。然后如果是外敷的话呢，当然其实我比较建议说用一些比较天然的成分，好像这边的五大成分啊，像维生素 C 也是很天然，可以针对比如说一些雀斑啊，那些可以就是轻微的疤，它可能可以把它淡掉了哈。维生素 C 比较安全的哈，那么很适合在晚上用是 OK。那么第二个成分叫做视黄醇，视黄醇其实就是有名的 retinol， 就是 vitamin A 的一种成分叫 A 醇。
对，很多美容医生都会开的，但是它有两种啦，这个 Retinol A 是属于比较保养性的保养成分的，一些开架式的产品也是有，所以它对祛斑啊，它对美白啦、啊，它对皱纹好像十项全能这样，很有名啊。是，然后现在看到熊果素是什么呀？熊果素是 Arbutin， 就是也是我们常看到在那个一样啊、在保养品会有的啦。熊果素它其实就是刚才我们讲到那个桑葚果，有吗？它就是在那些莓果类萃取出来的一些抗氧化的成分，然后这个也是比较天然的。再加上一些甘草精华的吗？是甘草精华。甘草我们知道是对肺很好，但是你会发现有一些美容产品也是有甘草精华，其实它主要的目的也是为了抗氧化，然后针对比较多美白还有老化的肌肤的改善。所以一般上我们如果在外头看到的这些外敷用的美白成分，它通常会摘取一样还是全部这五样都会在里头才为之最佳呢？通常呢，我看到的是他们一罐美容品呢，它是一个复方，它里面有很多乱杂杂的东西，它会把它其中一个成分放得很大，就很讲里面有熊果素的，它就讲它的好处这样子。所以当然，对，我是觉得说你们要也是要全面的去了解其他的成分有没有一些对皮肤又不好的东西。好，今天非常感谢阿曼达老师给我们讲解这个我们亚洲女生都很关注的这个美白防晒的问题哈，谢谢阿曼达老师。谢谢。是这个时候呢，想要跟着 eNews 8864的朋友，这应该是 Rickman 吧哈，请他来跟我们分享一下到底今天的娱乐新闻有哪些呢？是的呀，那么呢今天跟大家分享的新闻呢，就是这个大陆男星王一博呢，因为就赛车嘛，然后出了意外，到底现在人有没有事呢？等一下告诉你啊。再来呢，我们也准备了这个一番一级棒单元，我们有这个蓝的 Whenever You Call 的整理报道，还有呢我们也会为你送上第418期三万 K-POP 排行榜的成绩揭晓，所以你要3点钟我们不见不散哦。好，谢谢 Rickman。这个时候我们先休息一下，稍回来呢 ，Amanda 老师还会在线上哦，教我们怎么样做这个防晒系数很高，对于美白特别好的一些便当哈。我们稍后呢再请 Amanda 老师来分享，休息一下。收看活力加油站，来到了这个便当好菜谱的环节。那在线上一样有 Amanda 老师，今天要教我们做一道又可以防晒又可以美白的这个料理了。老师，今天要做的料理是什么呢？ OK， 今天我们要做这个番茄豆腐羹。番茄豆腐羹就是说材料里面一定有番茄，番茄一定有豆腐，对，是大番茄啊，那种不是小番茄嘛，对不对？对对对，是一般的那个番茄。那我们番茄要两颗，然后要穿烫后把那个皮剥掉，然后就把它切小颗粒就可以了。然后一片豆腐，两粒鸡蛋，然后我们还有香菜、黑木耳、胡萝卜、香菇，然后青葱。老师为什么要把番茄的皮剥掉呢？因为口感比较好吃。好，那怎么做呢，老师？OK， 那个做法呢，其实我们当然先把番茄的皮剥掉，然后其他的材料像豆腐要切丝了，就是小片哈。那我们在锅子呢，就是烧热了之后呢，先把番茄炒一炒。把它炒出汁，给它软化哈。然后过后呢，我们才把这个因为是中火的炒了，然后呢，我们才把其他的材料放下来，像木耳啦，然后香菇啦这一些。那么当然好像番茄、木耳、香菇还有胡萝卜丝，这些都是颜色，就是很多茄红素、维生素 A。那香菇呢有很多那个多糖体，就是对我们身体很好的东西啦。然后我们炒香了之后呢就放水啊，放了水之后呢我们就加入一些豆腐丝，切好的豆腐丝。所以它是一个羹哈，有汤类的东西啊。豆腐有很高的维 E 啦，这样的东西啦。那这个黄黄的汁是鸡蛋液哦。对对对，那我们要有一些蛋丝的效果，所以蛋呢，我会打在一个杯子，然后就用汤匙在滚着的时候呢，这样子淋湿。老师，这个时候还要再加什么调味料吗？
然后呢，我们是要放醋，黑醋，然后就是酱油啦，还有那个一点的那个海盐跟胡椒，然后好的时候呢，再撒一点香啊，香菜跟葱花，其实就可以上菜了。哦，这个配饭好好吃，又可以当汤，又可以当料，可以当汤喝，有点像酸辣汤的感觉，是，对，而且啊，阿曼达老师，我们知道啊，现在疫情那个暴增嘛，对不对？案例是这一道对免疫力有帮助吗？肯定的，因为它，所以我是故意用了一些香菇，因为我觉得这段时间大家可以多吃香菇，它可以提升我们的免疫哈。然后第二呢，就是像里头的一些豆腐、鸡蛋。因为我觉得要提高免疫力呢，大家不要吃的太清淡，就是你也是要有一些蛋白质这样的东西，然后来提升增强的体力这样子。那好像胡萝卜素、胡萝卜、那番茄，它的一些维生素 A 啦、茄红素啦，其实都有助于提升我们的免疫力，所以又可以美容，又可以对身体是很有益处的。一道料理的，这个是老师这一道哈，对于那些食肉瘦啊、爱吃荤的朋友啊，他又觉得淡了一点哦。他可以加什么样的肉类呢？你会建议用鸡肉啊，还是用猪肉之类吗？我会觉得说，可能红肉尽量少吃吧，因为红肉容易发炎，可能就是白肉吧。所以加一些，比如说鸡胸肉啊，然后是不错的，或者你也可能可以加一些鱼片下去。就我觉得加一些鱼片应该也是挺好吃，它就是酸酸，就有点像酸辣鱼这样的感觉。哇，可是如果做鱼肉之类鱼肉片呢、啊，那个鱼肉是要先另外炸、另外煮还是怎么样吗？我不会啦，我是建议说大家应该少吃煎炸类的东西啦，这段时间因为吃了你就容易上火，对不对？所以我觉得鱼呢，就是买新鲜的鱼也好，或者是买那个 salmon fish 也好。那么它也是有一些 omega 三，然后就把它放下去。那你不喜欢那个味道，你可以再放两片姜。那么其实它就会变成有另外一个不同的风味。是，因为像 Polly 刚才讲，就怕那个腥味抢掉了它的清甜味。是，但是还是建议大家，可能就是如果要吃的健康一些些的话，就是让它跟回老师的食谱就好了。是，那老师我问一下，那个鸡肉哈，鸡肉老师建议鸡胸肉嘛？为什么不是建议鸡腿肉呢？我发现煮这种羹汤啊，没什么人用鸡腿肉哎。第一就是我知道很多爱美的人在线上，爱美的女士怕胖，我们都用鸡胸肉哦，脂肪的问题。当然，如果你是爱吃美食的，鸡腿肉永远都是比较好吃，因为脂肪就是有给到食物不同的 extra 的风味和 flavor 这样子的。想问我们戴老师，那这一道料理它会适合健身的朋友在吃吗？我觉得非常的适合，因为它其实属于蛋白质很丰富完整，然后它的油脂又不是很高。对，黑木耳的这个黑木耳的营养价值也很高嘛，对不对？而且啊，对于关节的防护，对对，还有那个胶质嘛，对不对？黑木耳本身的那个胶质。那我觉得对小朋友其实也是很好，因为它非常的，因为我们有放了一些黑醋在里面。其实我觉得醋是一个，尤其是如果你食欲又没有胃口，对不对？然后又吃不下，然后其实这个呢，对小朋友他们可能会比较下饭。然后对没有胃口的人，其实他也会增加他的食欲，又可以养生。是，很开胃了。马上来重温一下我们刚刚阿曼达老师分享的食谱吧。看到说今天我们的老师在这个便当好菜谱的环节教我们的这道料理呢，真的营养价值很丰富。唯一小小的遗憾就是阿曼达老师不能来现场，真的那我们就可以大饱口福。看了很想喝那个番茄豆腐羹，是好，希望下一次在家就是在看的朋友呢，可以自己在家里制作这个番茄豆腐羹。是，对，也希望说疫情赶快过去，阿曼达老师呢可以重新回到我们的节目现场，跟我们一起来大快朵颐。谢谢阿曼达老师。
谢谢大家，然后希望大家平安健康哦。好，谢谢您，谢谢我们的老师。是，好，这里要带大家关注一下，就是一点新闻了。对，因为这几天那个暴增的那个数据很高嘛，所以呢，其实政府在四个地方就宣布了 time code， 就有条件的管制令了。这四个地方就包括雪兰莪州的巴生、沙巴的斗亚兰、巴巴，还有这个山打根的。那这个有条件的行管令的 SOP 是什么呀？大家有一点混淆。是，那我们带大家重温一下，以防就大家在这一段期间，如果你的地区是行管令的地区的话呢，就要留意哦。那每户家庭呢，只允许2个人外出来采购的，而且呢，非必须的服务业者就必须要关闭你的这个商店了。是，那提供必须服务的业者，像餐馆啊之类啊，那个营业时间呢，其实也有调整。你看餐厅、餐馆就早上6点才可以开始营业，直到傍晚的6点钟。是，杂货店、便利店也一样哈。那油站呢，同样是6点到6点。巴沙呢，跟我们第一期的这个行管令一样，就是早上6点到下午2点钟就必须关门了。是，那不准营业的到底又有什么呢？有像夜市啊、市集、批发市集，还有农民市集，在这一段时间呢，都是不获准营业的。还有包括的就是没有。那接下来呢，有24小时营业的，就是有诊所啊、政府啊，还有私人医院啦。那药房呢，或者是售卖药物的商店呢，一样是早上六点到傍晚六点的。而电召车还有德士呢，是早上6点到晚上8点。是，当然物流方面呢，也不要担心了哈，因为还是可以继续展开他们的工作，就是运输重要物品的车辆呢可以进出，但需要获得警方的检查批准啦。长途和短途巴士就不获准营运哦，所以不可以搭车就是这些 time code 的这些居民呢，是不可以搭长途巴士跨州了哈。是，那必须工作的人呢，禁止离开有关地区，就不能工作的意思。然后呢，雇主呢就必须允许这些雇员休假、居家作业。如果有紧急事故，必须要出这个行管区的话呢，需要额外的向当局来申请。然后呢，只有获得警方批准的重要服务领域呢，才可以工作。获准工作。那我们也来留意一下，就在这个 Temco 的期间呢，哪一些地方是必须要关闭的一些关闭的场所，其中就包括了像清真寺啊，或者是祈祷室，或者是非伊斯兰宗教的场所，或公共和私立的专院校，还有学校也是要关的哦。那幼儿园、幼儿看护所、托儿所，还有宗教学校，这些地方哦，都是必须要在 Temco 的期间关闭的。所有的运动啊、休闲中心、社交还有文化活动都不能在 Temco 的期间进行了。是是，所以呢，在这段期间呢，希望大家多数可以留在家中了，就是保持自己的这个健康哈。是。然后这段期间呢，你欢迎你们多多收看电视节目哈，还有我们的活力加油站。对，那我们相信很多人在这一段期间就会烹饪、会煮自己的佳肴或者菜肴了。那我们也鼓励大家，如果你有什么新的或者是创意的菜肴食谱，都可以 email 给我们活力加油站。我们不要暗黑料理哈，黑暗料理你们可以自己收着做纪念哈。是，为了健康一些，你们拿手好菜是才端上来给我们。然后呢，也欢迎你们拍视频发送给我们，我们会挑选比较有趣的啊，或者独特的啊，放上电视跟大家来分享的。没错，那明天我们会谈的是什么主题呢？停车开着引擎休息，其实是一个很危险的动作。常常有这样的 case 是，像9月份的时候就发生了一个不幸的案件了。那我们明天就会探讨这个课题了。如果有任何问题的话呢，可以把你的问题发送到我们的活力热线。在这里也要提醒一下大家，外出的时候一定要记得戴口罩，保护好自己，也保护你身边的人，同时勤洗手。好，我们明天再见喽，拜拜。如果说到塔巴塔的话，很自然我们想到呢，最重要的就是我们要燃烧脂肪嘛，对不对？有没有说一些是比较慢性一点的这些动作呢？慢性其实也是有，可是当我们做塔巴塔时呢，我们都可以把动作就会变快一点，因为我们始终就是要把那个 heart rate 把它提高，这样你就可以燃烧到脂肪，就比较 efficient 一点。像今天我们的动作呢是瑜伽的inspired。那比如说呢，这些瑜伽所创造出来的塔巴塔的动作有哪些呢？我们有5种。今天呢，我们会做第1种就是 chest squat，第2种就是 downward dog to toe touch，第3种是 spider man，第4种是 table。
top， 最后一个就是 V up。 所以其实动作呢可能就是速度是快的，但是有关的一些部分是从瑜伽那边拿出来的，对，调整一点动作，把它变成一个 full body movement，啊，这样他们就会吸引到我们瑜伽朋友来去做打巴达。明白，那所以这个也是非常好哦，这样我们可以锻炼一下我们的这个伸展的这个灵活性。对，那么想不想学，我们立刻来看一下。第一个动作是 chair squat， 把双脚合起来，确保膝盖和脚趾是一条直线，把双手放在耳朵的旁边。第二个动作是 downward dog to toe touch， 确保双手与肩同宽。当你做 downward dog 时，确保双脚是直的，双手交替去碰脚尖。第三个动作是 spiderman， 确保双手与肩同宽，双脚交替往前踩，记得手和脚要保持一条直线。第四个动作是 table top，确保双手双脚与肩同宽，使用臀部的力量把身体往上推，下巴往下压。第五个动作是 V up， 当你做这个动作时，使用你核心肌肉把双脚往上提，记得下巴要往下压，调整呼吸，确保双脚保持一条直线。5 4